英国宣布修订入境政策，多个国家人士以疫苗记录入境可以获微隔离。但即使在香港接种英国接受的辉瑞疫苗，记录也不会被承认，原因竟然是因为香港疫苗证书上没有显示出生日期。英国宣布10月4日修订入境政策，多个国家已经完成接种新冠肺炎疫苗人士可以豁免隔离。不过，名单不包括香港。英国驻香港副总领事的解释是因为香港疫苗记录上没有列出出生日期，引起质疑声音。英国新政策下，在英国、美国、欧洲及全球多个国家完成接种疫苗，包括香港有使用当地叫做复必泰的辉瑞疫苗，入境英国时就可豁免10天的隔离，不需要出发前做检测，亦不需要在入境后第8天再做检测，只需要做入境后第2天的检测。目前，香港人到英国，不管是否有接种疫苗，只需要出发前做检测，并在入境后第2天再做检测。政策推出后，不少近月从香港移民到英国，但在香港接种疫苗的人担心，如果他们离开英国旅游公干，回到英国后就必须隔离10日。英国驻香港副总领事何思婷 Tamsin He在推特发文指，香港疫苗证明上没有显示出生日期，不符合英国的最低要求。他说，英方正在与香港政府商讨处理方法。香港食物及卫生局亦对南华早报指出，正在与英方商讨，找办法在疫苗证明显示出生日期。局方指，亦有消息将会公布。目前，移居英国的香港人即使在香港已经接种辉瑞疫苗，在英国也不被承认，无法使用英国国民保健署的疫苗认证程式。移居英国的香港独立学者黄伟国对美国之音说，不少搬到英国的香港人在香港接种的是辉瑞疫苗，而且是从德国原厂运到香港，疫苗质量本身应该没有问题。他说，要检查打针人身份，其实 BNO 护照有列出香港身份证号码，根本这个微细的技术上问题是可以解决的。今次我觉得英国当局不接受香港为有效地区，明明都是跟美国等看齐打复必泰，如果说原因是出生日期，坦白说这个理由绝对不充分，亦无说服力。他又说，事件或会令人担心英国对香港人可以透过 BNO 护照移居当地的承诺。他说，如果英国当局不再澄清为何以出生日期为基础的话，我好恐怕这个有意无意之间的误会会令很多想来英国的香港人非常担心。